万万没有想到，真的是万万没有想到啊！30年的老旧小区加装了电梯之后呢，高楼层的住户却肠子悔青，天天抱怨说花钱又受罪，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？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们现在所在的这个小区就是我住的小区啊，也是非常具有历史年代感，20-30年的一个老旧小区，房子呢也都是非常破旧。就在去年呢，小区里面这些老房子呢也是加装了电梯啊，整个的楼层呢是有6层高，1、2层呢是没有装，因为他们当时征集意见的时候，他们是强烈反对，是从3楼开始装的。当时呢，装电梯的时候征求居民意见的时候，1楼、2楼还是强烈反对啊。为此呢，也跟高层的，你像4、5层，特别是6层的住户产生了一个激烈的一个争执。当时装电梯的时候，还是有政府的一个补贴跟优惠政策的。装一部电梯呢，政府是补贴18万左右，但是呢，整个电梯装下来是需要40多万的啊。虽然说政府只补贴了18万，剩下的钱呢，全部要高层的，特别是4、5、6层的住户承担。但是他们也是强烈的支持，因为装完电梯之后，他们的生活更方便了嘛。特别是6层的老人，平常呢下楼都是一个问题，装完电梯之后自己可以自由的一个出入，他也是非常高兴，他也愿意，当时呢也是非常愿意出这个钱的。另外一个还有非常重要的原因啊，高楼层的住户为什么就是非常支持就是装这个电梯呢？就是装完电梯之后呢，他们的房价也会随之上涨，随便涨个2、3千块钱是非常简单的。因为大家都知道啊，就这种老房子它的地理位置是非常优越的，但是为什么买二手房的人很多人不愿意买呢？就是因为没有电梯，买了房子之后呢，每天爬楼气喘吁吁，但是装完电梯之后呢，这个问题就随之而解决了啊！一解决之后，我的房子不更好卖了，更好卖之后，整个市场上面我的房价会大幅的上升，这也是高楼层住户考虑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因素。但是呢，万万没想到，装了电梯还不到1年，高层的住户啊，特别是6层的住户就开始后悔了。后悔了一个最重要的原因就是费用问题啊，就是我们刚才提到的。虽然说呢，整个的装电梯是国家补贴了18万，但是总费用是40多万啊，就是相当于还有30多万需要从3层到6层去分摊啊，每一户大概分摊了将近3万多块钱，这也是对于老人来说也是一笔不小的一个支出。但是呢，因为这几年房地产市场不景气嘛，房价不仅没有上涨，装完电梯之后反而还是下跌了，就是整个原来憧憬的涨个2、3千，能够靠房屋的溢价来冲抵这个费用的一个幻想，就是彻底破灭了。不仅没有溢价，反而还下跌了之后呢，就是自己白白出了这个费用。另外一点就是这个电梯的质保呢，只有1年啊，后期包括它的维养，包括它的电源运行消耗的能耗，全部都是需要3楼、6楼来承担的，1年也是需要大几千的。这个费用真的是让人非常的头疼，让这些老人住在高层的老人也非常头疼，自己本来就是包括退休金就不高嘛，还要承担各种杂七杂八的费用，让他们真的是平时就是有可能让他们买瓶水他们都不乐意，你再说1年承担几千块钱费用，肯定是天天抱怨呀。那第二点就是安全的问题啊，大家都知道老旧小区的房子都是20-30年的，而且原来造房的都是用那种砖啊什么做那种砌的那种墙，并不像现在的钢筋混凝土啊这么结实啊，所以说加装电梯之后，包括钻孔之后，包括整个的电梯运行产生的一个震动，就让这些老人呢，住在高层的老人非常担心这个安全有没有保证，会不会出现安全问题什么的。再加上呢，当初就是装电梯的时候，低楼层跟高楼层嘛，就是整个的住户的关系闹得特别的僵啊。低楼层的住户天天也是投诉整个电梯运行的时候是有噪音，要求呢给他们经济补偿啊。这些经济补偿呢，有可能是要高楼层的住户来分摊了，高楼层的住户肯定是不乐意啊。所以说呀，整个的邻里关系也是非常的僵。你包括了低楼层住户还提出一个异议，你像加装，这本来6楼就不应该加装电梯啊，加装电梯呢属于违规，属于一个违建。以后呢，所有的电梯的维修呢，包括维养，肯定是不能动用公共维修基金的。如果动用公共维修基金，像他们1层、2层肯定是不会同意的。本来呢，加装这个电梯之后呢，就导致我们1层、2层呢采光不好，另外一个呢，也影响我们1层、2层原来最好卖的房子，成为了现在最不好卖的房子。他们心里肯定都不舒服呀，反正就是天天投诉。但是高楼层用户呢，就觉得呢，这肯定是一个国家的惠民政策，然后既惠民又利好，然后又方便老人，为什么我们要不支持呢？要反对呢？对于这种老旧小区呢，加装电梯，不知道大家遇到过没？大家是支持加装电梯呢，还是不支持加装电梯呢？可以在评论区里面留下您的观点和看法。